吃超市了，买这一大堆东西。哎呦，这你这抱怨一路下都下来，顺便买点怎么了？那香味有点影响。你在我旁边的旁边。咱俩一会儿烤鸭配啤酒，整一口，整点，整点。公司呗，忙得上劲啊！你俩这每周一歌到了，有没有空啊？对不起，对什么不起呀、你吃点枸杞补补肾。哎，你脑子里装的什么东西啊？枸杞啊，都是肾的吗？男朋友呢？就是想让你放宽心，别想了啊！有什么事儿都还有老乔呢。